不想做饭的第7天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，你今天没做菜吗？没做啊，做了也要等一下再吃。我今天做的菜，你做的菜肯定没我的好。有人看着有点像我的鸡，但不是我那个盘子，哇，应该是他自己做的吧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鸡看起来是真的香啊！他做的鸡真香。让你先吃，等下就不要抢我。今天我先吃饱再说。等一下看你去哪里吃鸡。他也是真能吃啊！抓完了纸巾。要不你来一点？说了不要，不要啊？不要。那我吃吗？我给你吃，你自己不吃哦。我等下有吃的。告诉你，其实我也有鸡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要说的。看什么看？吃啊！
哎呦我的妈！哇哦，不错呀！快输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那么咸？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！哎呦我的妈！别说的。有人。
别说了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别说了。有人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
给你这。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没有想到他把肉藏起来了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哎呦我的妈！坐。他这里面不是空的吗？难道我眼睛出啥问题？小心烫！有人。我去拿手机看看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
这个老六，我真的服了。他已经确信自己的眼睛有问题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要出去了，想住自己住啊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他还没有发现我放了辣椒。他一口气吃那么多鸡蛋，真厉害。辣椒的效果出来了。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我给你准备了啊。来，来。我自己来。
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